小舰长，你怎么看呢？原本北约打这个算盘，哎呀，乌克兰上前线呐、消耗了俄罗斯，我们就获得了平安。结果没想到，哇，这个德国的情报局长直接说，俄罗斯有可能2030年前要攻击北约啊！北约现在踹了蛋，如梦初醒也来不及了。这根本就是一种抹黑。为什么？因为俄罗斯从来就没有想要攻击北约，是北约透过了6次东扩，不断的想要压缩俄罗斯跟北约之间的一个缓冲区，这个才是事实啊。但是俄罗斯虽然它的传统战力不如以往啊，但是它的一个这个核威慑的能力，其实不减当年威风啊。而且呢，这个普丁他善用了这一点啊，我这边做了一张有关于时间轴的部分啊，就在谈9月。从9月开始，我们来看看啊，这个普丁是怎么样来治这一些欧美国家的。第一开始啊，9月13号，俄罗斯普丁他就说了，如果说现在允许乌克兰使用长程的精确打击武器攻击到俄罗斯的内部的话，那对不起，改变战争性质。战争什么性质？原来从这一种传统作战就要变成核战了。那接下来呢？这个时候同一天，那英国的首相跟美国总统呢，他们在会晤在讨论的，也就是当初大家讲的暴风之影到底可不可以投注在俄罗斯的战场，那么库斯克的战场，然后直接进入到俄罗斯的内部啊。结果9月20号发生一件事情，也就是这个挪威它侦测到了42137，它虽然是一个元素，可是在大自然中是不存在的。什么时候第一次发现？也就是第一次核爆的原子弹爆炸的时候，欧本海默爆炸那一次发现了42137。那这个到底是怎么出现呢？后来9月22号，根据这个卫星的影像发现了，其实也就是俄罗斯在测试最新的洲际弹道飞弹的时候失败了。萨尔马特对失败了之后，然后它虽然没有进行核分裂，可是它变脏弹了，因为它爆炸之后它还是有辐射，然后结果呢，所以才会测到42137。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普丁他就宣布了，他要扩大动用核武时机。美国有没有被这时候美国有没有被吓到？这些欧盟的国家有没有被吓到？当然有吓到啊！所以后来就讲说，我们只给你 AGM 154，可以这攻击130公里也可以了啦。你们不要再算这个暴风之影啊，还记得吗？就是这个时候，我们一天到晚在讲胜利计划的这一个泽伦斯基啊，跑到费城去，在弹药上签个名，还跑去跟贺锦丽握个手。但是他原来想要的没拿到，结果只拿到130公里的战区外的一个攻击的这种炸弹。这种炸弹什么情况之下可以飞130公里？它要飞4万英尺高啊！那4万英尺高。问题就来了，就是你有几架 F-16，你没几架嘛？那你现在多被打一架就少一架，所以其实泽伦斯基的目的没达到。那至于说我们刚刚谈到说，是不是要动用，就是说把这个东风15给卖到这个俄罗斯去出口？对，其实东风15它还有另外一个功能啊，它其实就是台湾快递啊。那他就针对台湾的，还记得吗？在2022年的时候，600公里好像绰绰有余。在2022年的时候，也就是8月佩洛西离开台湾之后，解放军打的弹道飞弹就是东风15啊。所以大家不要说我言过其实啊，就是啊，就是东风15啊。所以实情是如此啊。那东风15它有几个特点啊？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也就是这一种双锥体可控制翼。什么叫做双锥体可控制翼啊？也就是它飞行的过程当中，
它可以变轨，它可以改变攻击的目标。那而且呢，现在我们看到解放军的这些飞弹阵地啊，不断的在改变。大家认为就一直是这样吗？不是这样的。我举个例子啊，这个是赣州的一个飞弹基地啊。我们现在就看这个 A 跟 B 这两个地方啊，这是它整个的一个阵地的一个图片。这个是以色列的卫星拍下来的。那这个 A 跟 B 其实到底在讲什么呢？也就是我们现在这边看到的 A 跟 B 其实是两个不同的一个位置啊。A 这里是比较大的，它可以容纳5轴的这一种飞弹运输车。那这个 B 呢是比较小的，是4轴的，东风15 4轴，东风15那个什么是5轴嘞？东风17。东风21D 通通都是5轴，大家有看到吗？这个是大的一个发射平台，这也是个大的发射平台。可是你会发现一件事情，这好像是后来才改建的，为什么？因为它已经要从4轴变成5轴了。那从4轴变成5轴之后，它把这个基地变得更大，而且，我们来看啊。这个阵地除了不但变大之外，它还进行了多次的扩建。我们看到这是2010年，是这个最小最原始的，然后到了这个2013年的时候呢，它扩建第一次，到了2016年再扩建一次。现在这个阵地它一共可以发射几个发射点？不多，72个发射点，一共72个发射点。所以光这样一个阵地就72个发射点，大家说我讲台湾快递太夸张啊，这个就是去那2022年所发射的。现在针对台湾的飞弹到底有哪几种啊？其实，大家常常在讲的例如说前段时间发射的东风31D 啊，AG 啊，那个是对美国使用的，台湾不用伤这个脑筋。所以那个有关于这个我们的前陆军的这个俞北辰到旁边去玩沙就好了，不要再扯这个高科技的话题。我们看到啊，这个可操纵重返载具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双锥体可控制翼，东风15还有东风16都是这个。东风16是冲绳快递，那另外对台湾呢是东风17。那东风17它其实也就是乘波体，有些我们对岸的网友说，你台湾用不到东风17，没有，像赣州这种阵地，它就部署东风17，而且因为台湾现在一天到晚在讲说，我们有源头打击的能力，所以他们现在的阵地整个后撤之后呢，也就是他们的飞弹要飞更远的距离，然后而且呢要更灵活打击，所以我们讲的双锥体可控制翼已经不足以那个压制，所以现在直接用乘波体高超音速飞弹。所以我们这样讲啊，也就是国防部有好好的告诉我们国人，我们现在面对的威胁是什么吗？没有，从来就没有。他们最厉害的就是配合的这一个民进党政府一起讲抗中保台，但是抗中保台有用吗？其实没用啊。为什么？因为他连自己都保不了。我们刚刚讲说这 A、B 这两个地方，其实它有多种不同的弹头啊。那东风15就是这样，它有 A、B、C 3种弹头。A 是什么？ A 就是我们讲到的寻常的这种导弹。B 是什么？B 就是双锥体可控制翼。C 是什么 ？C 是长颈鹿弹头啊！长颈鹿弹头是专门打什么的？专门打这种专地的，也就是你如果把它埋在，就是说，例如说衡山指挥所这种啊，那当然你就承受不了那个我们刚刚讲到的长颈鹿的这一种飞弹了。所以我们这样子回到整个的一个世界局势来说，现在。我们刚刚一开始讲说，现在欧洲要搞一个那个坚定政务，但是你晚了，为什么？你应该要在这个普丁开战的时候，普丁一开始在进行这种核威慑不断升级的过程中，你第一时间就讲说我们准备好要这个坚定政务，但是你迟了，你坚定政务什么时候讲的？就不坚定嘛。对，你是10月多才讲的。我们刚刚看到这个9月26号，那个9月22号，
他就对不起，9月25号，他就已经跟你说，我现在要改变这个核武使用时机，而且它的内容改变很多啊。然后再加上啊，其实我们再回头讲，它需不需要说这一种东风15？它不需要，为什么？因为它有北韩货。那什么叫北韩货呢？北韩的炮弹、啊，对，不是炮弹哦，伊斯坎德尔 KN-25，这个就是 KN-25，伊斯坎德尔这个东西呢，早就已经被发现在俄乌战场上面，也就是大家讲说，哎呀，你这北韩做的不精准，不用精准的。是北韩制的，北韩制的，为什么？因为实际上在俄乌战场上发现了这些零件，上面为什么有韩国字啊？那难道南韩提供吗？不可能嘛，那一定是北韩提供嘛。看起来大事不妙。而且实际上来讲啊，在除了我们刚刚讲到说这样的一个残骸啊，也是伊斯坎德尔 KN-25的残骸。我们看到我们这个金正恩喜欢穿的白色的上衣啊，到处巡视。我看到没有？这边他的工厂里面的这个结构是不是跟战场上捡到的一模一样啊？那他在上个月又跑去，他这次穿的更帅啊！我真的很佩服他的那个 dress code， 他在穿什么？他在穿厨师装啊！他在厨师装来看这个无人机。左边的这个无人机呢，其实非常像以色列的 HAP， 右边这个呢，其实就是非常像俄罗斯的柳叶刀。那但是呢，这两个是不是同一款东西？这不是同一款东西啊！你仔细看柳叶刀，它的前翼是比较短的，后翼是比较长的，前翼比较宽，后翼比较短。可是我们来看这个北韩的是不是这样？不是啊，它前翼比较长啊，对不对？这个到底有没有出现在俄罗斯战场？不是俄乌战场，有啊。那个乌克兰自己拿出来的影片啊，这是乌克兰影片。我们刚刚是不是讲前翼比较长，后翼比较短？那就是北韩的产品啊。所以北韩的产品早就已经出现在俄罗斯俄乌战场上了，只是大家不敢面对。那现在这样不断攻击啊，而且我们刚刚讲到说，这个人啊不断的投入，而且不断的一直投入战场的情况之下，那北韩做什么样的打算？因为我的人员接受了实战，当我进行了实战的演练之后，就真正有经过炮火磨练，那个时候再跟南韩决战的时候啊，南韩你就要怕了。你不可能没有在做防晒吧？抗老第一步就是防晒很重要。我知道很多人会说，可是擦起来黏黏的不舒服，那你一定要试试看一针推荐的中天严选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365天给你最好的保护，50+让你清爽不黏腻，吸收非常的快。一定要记得一针推荐，到我们的快点购网站上输入我们主播的推荐代码，让你有更多折扣优惠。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